哇！你看那个胶质是不是都出来了？今天教大家一道致富的小吃，在台湾很多人靠这一道菜养活了好几代人，甚至开出了上百家的餐厅。来，请。杰哥，抱一下。我们将近20年好朋友。这位可是出生在Manga柯老大，他研究台菜几十年了，著名的电视大主厨。不敢当。柯老大其实是厦门人，正港的厦门人。正港的哦。既然柯老大是厦门人，那今天能不能请你把正宗卤肉饭告诉粉丝们？可以啊，你们在市面上看的跟我现在做的差异性很大。那现在我们就边做边说。现在啊！这个就是做卤肉饭的全部材料，就这么多吗？就这样子啊！但是我跟你讲，你水光被发家致富，它干单哦。这一块五花肉，请把瘦肉去掉。就这样子，还要把这一块瘦肉去掉？是，只留下皮跟油而已。难怪会发家致富。来吧，开始下刀。为什么瘦肉要剔下来啊？原先的卤肉饭哦，它本来就叫碎肉饭，但是它最重要就是要它的油脂，油脂的香润才是真正好吃的卤肉饭。等一下，要切到这么干净吗？这比我的脸还干净啦！就是要这么干净，不小心有一点瘦肉在这边，就当您是赚到的。切了点瘦肉进去还是不小心的，你不赚钱谁赚钱？杰哥刚刚不是说了吗？发家致富嘛，对不对？不过卤肉饭的滋味确实是非常香。对，后面哦有很多人去改良，但是胶质就没有到那么好。全部切到这个1厘米见方的就可以了。对，就是最正确的卤肉饭。现在已经切好了，加1汤匙的色拉油。再来呢，把五花肉煸炒一下。对，我们把这个回标全部加进去，全部加进来。这道菜啊，看似简单，其实啊很讲究火候。闽南话讲那个美感，小细节才是你发家致富的重点。对，要是以前小时候啊，半锅肉会被我偷吃光。试一下味道。现在完全没有生肉的颜色的时候，那我们这个汤匙3瓢。3瓢，3勺，哎，对，瓢太大。其实也就是冰糖跟色拉油啊，是3比1。因为每个人喜欢的甜的味道是不一样的。现在敲黑板呢，重点就是要把糖色炒出来，让糖啊均匀的包裹在每一块肉上面。是，但是不像糖色那么黑。我们的目的只是要那个糖炒到化，你还是要多熬一下。想想马上能养家糊口，这一点苦算什么呢？哎呀，对哈，你小孩还小哈。当这肉丁和这个冰糖啊炒到微焦的时候，就可以加入米酒。这个酒下去呢，它的渗透压不一样，肉丁呢会迅速的把这个米酒吸到肉里面去，让整个的风味更加的香，更加的独特。等到刚刚那个酒味全部消失了，拿着酱油沿着锅边这样绕一圈，酱油进来了，让每一块肉都裹上这个酱油的颜色。这个时候呢，把水全部加进去，水要淹过食材。那其实做这道菜真的非常的简单，我妈妈她也是这样在煮红烧肉。对，只是因为你们的肉比较大块，我们没有你们，我们是一家人哦，一直都是一家人。你看这锅卤肉现在咕嘟咕嘟很漂亮，又香又好看。转个小火1个小时，慢炖1小时，1个小时已经到了，我们看看炖成什么样子了。我跟你讲哦，你口水先吸一下，来。你看那个胶质是不是都出来了？这一锅肉真的是没有加其他的东西，就是酱油、米酒、冰糖。对，这么简单的操作步骤啊，能够把肉煮得这么漂亮。现在要加入灵魂了，我们把灵魂请出来。这个红葱酥就是灵魂啊，不要有油的红葱酥，完全就是炸好的。这时候加进去的时候熄火，记得哦，这时候加进去一定要熄火，剩下它的余温把红葱酥的味道调出来。这个红葱酥加进去以后，诱人程度就更加厉害了。太棒了！像这样子一碗卤肉饭加这么多料，没那么多啦，一半而已。你比我更黑。那这一锅卤肉啊，最起码能分30碗卤肉饭，肯定可以。这样子确实有得赚了，而且啊赚的还不少呢。今天你们赚大了。来，我跟你讲哦，就这样子一勺放上中间，然后底下这个胶原蛋白淋上去。在台湾就是这样吃的吗？就这样子啊，卤肉饭就这样子啊，大概10块钱左右。那能不能再加1勺肉？不好意思，加2块。加2块钱哦，2块钱。好。那如果再加这个呢？哎，你怎么知道最流行就是要加个荷包蛋？对， 2块。
那这样是14块。有些人喜欢放个青菜啦，对放个什么卤蛋啦，那就您自己决定吧。这样就是一碗卤肉饭了。你看多么诱人的一碗卤肉饭。那这一碗加蛋又加肉的豪华版的，你来吃。好，好，兄弟谢谢，兄弟啊！兄弟，我刚刚大家是好兄弟，我刚刚也盛了一碗。但是你这一碗怎么有一点黄澄澄的？昨天晚上剩下的海胆我加了一下，浪费了。这个叫至尊杰哥版的。没有没有这个你我要我们交换一下。你不介意吗？不介意，不介意，不介意，我可以，我可以，我可以。来，豪华的给你。那这一碗就要卖好几百啦。就挂你账上了。小心啊！修蛋，修蛋，我们筷子本来是拿这样，对不对？好，请你往前伸，因为吃卤肉饭啊，对，是用扒的吃，这样比较有感觉。哇，好香。我再来一勺。哦，这种感美。喂，对呀，真正好好食。